着蠟燭光閃啊閃，餅上面白如桃紅的 cream， 寫着 Happy Happy Birthday Sweet 16。16少女會轉變，她昨日像束起馬鞭，她現在電髮和搽 hair cream， 她像換幻術轉身一變已16。從前她笑面常愛看布甸，傻氣像笑片。